好巧啊！现在是下午1点钟，我正要出门买咖啡提神醒脑，然后打开门就已经收到了 Flavor Code 寄的快递。现在我们来开一个拆箱视频。我刚刚已经把这个划开了，咱们就直接从内容开始。首先是这个 Flavor Code 的风味代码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，一起来拆一下看看。因为我是一个手，可能没有那么多的方便。这是怎么打开的呀？哦，在这。好，这里是正面。如果大家收到的话呢，就是从探索未知这里是正面。噔噔噔噔！天哪，好可爱呀！这是放学以后的，还有 Codex 的贴纸。进去里看一下，既然出生叫游荡世界啊！当时选这个封面的时候，我选了好久啊，因为每一张都很想要，很好看，非常喜欢。这是一个手机支架。Codex 探索未知，看一下，大家都会收到一个卡片。Wonderful the Wonderful， 希望这个游荡者保温杯能陪伴你探索世界的辽阔和美好，遇见和创造出无限可能 Codex 的自我。这世界的辽阔和美好，游荡者知道，未知世界无限可能的自我。放学以后一起探索。噔噔噔，这就是 Flavor Code 和游荡者一起联名设计的保温杯啦。然后因为它有这个包装，所以就把它这个固定的很好，很结实。蓝紫和明黄的经典搭配，给大家看一下这边，这个就是我带着一路游荡到瑞士，游荡到法国，现在又回来的杯子。现在这里面还装着水呢，因为我每天都会喝水。还有这个我也来拆一下，好喜庆啊！它这上面还有发财。它这里也是一个泡沫垫，可以防潮、防摔。我主打的是一个暴力拆封哈，就不管这些了。OK， 噔噔噔，拆好了。好，这就是这个拆箱视频啦。我现在就可以把这个拆了，正好不用出门买咖啡了。让大家每个人收到这个礼盒的时候呢，说点什么祝福语啊？不知道说啥。希望大家能开心吧，开心，然后有机会游荡，然后探索更多的可能，然后保持健康。Later， 那我把这个礼盒拿到了厨房桌子上，然后为了喝这个咖啡，咱们也整的有仪式感一些，精致一点。这个还比较好拆，就是它是那种抽取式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咖啡液，一个咖啡液你可以搭配水，或者是搭配牛奶。我现在呢就来先倒这个咖啡液。那我觉得我这个杯子跟它这个咖啡主题也好搭哎，因为它是茉莉花茶咖，咱也不知道这个是啥花，反正就是一个花杯。然后呢，我用这个杯子接了自来水，可以饮用的自来水。直接这样兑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如果想喝冰镇的话呢，你就直接把这个放到冰箱里面冷藏就可以。等我回头下次再买个牛奶，这样我就可以喝拿铁了。哎，这个叫什么？有仪式感的小瞬间，被自己笑死。怎么去形容哈？就是它既有茉莉花的那个茶香味，然后呢也有咖啡味，我觉得它的口感就是比较平和。下午愉快。